欢迎大家来到卢军家庭玩彩课程。那今天这节课我们讲解一下指标的选用标准。给大家4个标准。第一个标准呢叫做追热气冷，第二个呢叫做明确指标，第三个呢叫做共同使用，第四个叫做相互印证。我们先看第一个。在我们如果是一个老产能有经验的产能呢，玩彩的过程当中会不会出现过这种情况那么小呢连续开了10期甚至呢连续开了20期，有没有呢？但是呢你一味的追反追冷号，那导致呢一夜之间可能输了10几万，对不对？我们看第一幅图小连续开了4期出了1期大，又连续开了5期小，换句话说呢，在这个10期之内小开了9期。第二幅图呢我们看一下奇数连续开了6期，然后开了一些偶数之后又开了这个7期的一个奇数这对于一个老手来说其实非常非常的高兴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知道追热，但是对于一个新手或者刚玩彩票不久的人来说呢，他可能潜意识当中反着去追，反着追呢叫做追冷号。那么一追的话，一晚上有再多的本金也输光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偏偏不信邪他觉得这个奇数连续开了7期一定会开偶数，结果没有开。他觉得开了8期开了9期之后一定会开相反数相反方向的这个指标，但是呢没有开很遗憾，一直追没有开。那我们再看一下第3幅图合数连续开了6期，开了1期质数，开了1期合数，接着呢又开了1期质数，然后又开了4期合数。总体上来说呢合数是热号，热者很热，非常非常的热，对不对？我们再看0126一路呢开了3期，然后开了1期0路，又开了1期2路，接着呢开了1期0路，接着又开了6期的这个1路这对于一个新手来说他是非常吃惊的，他从来想不到哇塞，原来号码还是可以这么开。对，我告诉你就可以这么开，不仅可以这么开，而且它会一直这么开。这种形态呢叫做热者恒热。我们选用指标的时候千万记住，一定要追热号，勇猛倾家荡产，追热一夜暴富你记住这句话。我们再看一下主六更不用说了，连续开10几期20几期的主六都是很常见的一件事。所以通过这几个案例呢大家一定要记住指标，切记一定要追热气冷